我操！我操！我操了！呀，怎么现在是你们2个人住这里啊？耶，这小东西能不能弄死它？小东这么小。好可爱哟！哦哟。哎呀，你就不会抱抱它吗？好轻啊！我来。哎呦，它很像那个刚爽的。青蛙。哦，很轻。哇，它会叫。可以给它吃毛。这种小的它是怎么养的？怎么生的？我远东看一看手机呢，你最近把手机搞起来。哎呦，真可爱这小东西。哎，还有小舌头呢，你看还舔我。哎呦，舔狗。这么小就当舔狗了。